其實都冇任何文字係可以表達到我對今晚呢個劇目呢一個演出，所以一定要嚟。其實今日我唔係對文字，我應該喺半個鐘頭裏邊，我去熟咗呢篇稿，但係今晚嘅演出。每一首歌實在是太多回憶，所以對不起，我今晚都要拿回這張紙出來照讀。今晚很開心見到樂文，應該很大好事，有些朋友出席這個 party， 作為他的戰友，今晚這個 party 的確勾起了我們很多的回憶。其實我和樂文 Loki， 我是11歲認識他的，當時我是學士仔，他是一個銀行的信差，我和他的交情是40年，這40年裏面我們真的沒有試過捱過一次交，我們真的共過患難，真正的我們從來沒有忘記過他的歌、他的舞、他的形象、他的笑容、他的信念。今晚我感覺樂文在現場和我們一起來到這個 party， 而我知道這一刻他一定很開心地笑。仔 ，Loki， we all love you， happy birthday。歡迎你哋。Terry 係牽頭，佢跟咗樂文咁多年，佢講一聲過都嚟。我諗都係唱開心啲，唱曬歌啦，好嘛？嚇，好唱啦。伴着你，歌声飘送千千里不计距离，歌声飘送万万里跨远地，歌声句句唱出愉快少年时，好歌一生伴着你。